我们看立法院今天办公听会，童子贤录影了哈，对，说核能跟绿能不要偏废了哈，因为民进党一直要推绿能，没有人不反对绿能啊，绿能本来也就应该发展嘛，但是你不因为绿能你就不要核能了，它本来是个多元发展嘛，你可能有天然气啊，有绿能，有风电，有这个各种绿能，水力啊，有这个光电，然后也有核电，就比例分嘛。一方面呢，所有的鸡蛋不要放在篮里，另外成本也可以分摊，因为核电就主要台湾现在核电便宜的原因，因为你那个厂已经是用了40年，你可以再用20年，就没有折旧的，都折光光了，对不对？厂就在那个地方啊，但是不用，然后就跟我们讲台电亏钱要涨，为什么不给他涨？为什么立法院不给他1000亿？已经给了好几千亿了，你还是涨电价嘛？你有停过吗？给你这个钱也是不够你这个的本钱嘛，就变成这样。而且你买民间的什么风电啊、光电啊，民间的电更贵哦，1度5、6块，这个核电才1块多。那所以童子贤就说，风电、太阳能每度要多5块，不但多5块，你去南部看搞得千疮百孔，这像补丁一样，这边1块，那边1块，搞些什么鬼啊？余电共生，余死电生了，共什么生啊？童子贤说，你知道这些核电厂用1年可以省好几千亿。哦，还有补贴吗？本来台电是赚钱的，以前台电多么风光啊！总经理、董事长都可以当经济部长、当行政院长的，孙运璇啊，那个杨金虫啊，什么都是国营事业出来的啊。那核2、核3这个机组如果持续运转的话，台电年赚600亿，核1再加进来，核4再加进来，所以1年就可以省1500到2000亿嘛，啊，1500亿到2000亿嘛，哈。那另外呢，这个刘进清说呢，我是因为行政院长就说了，如果有新的核能，我们可以考虑了。我就都是说推脱之词了。新的核能，什么叫新的核能？核融合是不是全世界都没有一撇呢？你台湾能够用吗？好，小型的这个小型发电核能发电，哦，比尔盖茨他们在搞，你更难了，你设到哪里去啊？今天说好，台积电我这边设个厂，高雄旁边改一个小的核电厂，高雄人反不反对？哪那么容易啊？对不对？你说啊，新竹科学园区啊，那边很多厂用很多电，我这边放一个小型核电厂，新竹人抗不抗议啊？你现在已经有核1、核2、核3、核4摆在这里面，地大得不得了。核一厂现在2部机组，原来是规划4部机组；核2厂2部机组，规划4部机组；核3厂规划4部还6部机组；核4厂2部机组，规划8部机组。你都不用啊，把那个地空那个地方啊，然后到别的地方去设这个小型核电厂，你核废料怎么办？你现在都在那个厂里面就摆在地下就好，你现在每个小厂里面都放核废料，不可行嘛，而且成本更高。我100万千瓦1部机组，你要分成什么20万千瓦、20万千5部，价钱更高、更贵，核废料更难处理，这不可行的嘛，这么扯，完全是这个推脱之词了哈。那经济部说我们要务实面对核废料，核废料怎么放啊？放你家门口吗？核废料全世界都放在核电厂下面，都放在下面，人家都可以这样解决，你不行吗？你要怎样？哦，那等到他们能解决，你再解决嘛。全世界都这样做啊，那人家也在做啊，是怎样？看一下，根据台电在去年公布的这个发电成本资料来说，核电在最新的一个年度公布的成本是每1度电1.42元台币啊。那如果是风力发电跟太阳能发电呢？台电向民间就是外来的外商或者民间这个发电购入的成本呢？风力发电是6.59，也就是6块6，然后太阳能发电呢，它购入成本是4.87，接近4块9。好，6块6跟4块9，相对于这个1块42的这个核能来说呢？可以差到这个5块钱以上，所以我才会呼吁说，让核电来帮忙，可以每年替台湾省下 N 个千亿。乃世轩，你们这个请过他去3月9号民众党演讲，对不对？3月9号。那童子贤董事长来，当然主题就是在讲这个能源哦。那我先回应一下刚刚我们台电的部分，2017年的盈余还高达400亿。现在历历在目，才几年的时间，经过民进党执政之后，所有的什么台南光电啊、云豹能源啊，东搞西搞，到现在1年亏4000亿，这是短短几年发生的事情。那这个童子贤董事长来到我们民众党的演讲哦，让我印象很深刻的是，他不断的强调电力即是国力。
他也不断的强调用数据去佐证，如果用了核能，对我们现阶段可以解决多少的问题。我们前面讨论了很多，不管台积电、辉达来台湾，他当初开什么100亿绿电吧，我记得，你做到了吗？魏董在总统府的记者会讲说，那个赖总统答应我帮我寻找土地，他少讲一个电嘞，这才是关键。所以童子贤董事长来到现场，这个讲了这2个小时的演讲非常精彩。我们后面有 Q&A 的时间啊，我问了他一个问题，全场人这个反应特别的大。我问他说，董事长，我刚听完你的演讲，我觉得非常有说服力，但是我的问题是，请问赖总统听过你的演讲吗？你是身为民进党智库的副董事长，对，请问你们的党主席、总统有没有听过？当然，他就有一个非常艺术的回应，大概就是听君一席话，如听一席话。我要讲的是什么？是明明民进党内部，我认为他们很清楚知道问题，连他们的智库董事长、副董事长都可以讲得这么的清楚，为什么他们的政策却是背道而驰，还是这个唱双簧？我不知道。好，所以说3月9号的那场演讲，其实让我就有非常非常大的感受。那民进党现在在台湾的这个能源政策，我们可以看到的出现了非常大问题，这个牵扯的层面也是非常非常大的、非常广哦。那这个全球的这个低碳电力，我今天查了一下，我就吓了一跳，平均全球是4成，欧盟7成，台湾呢1.6%。那到底我们是不是跟着世界的趋势在走？我觉得这个是民进党政府要想清楚的。所以这个已经不只是能源，甚至是牵扯到经济，要去做一个通盘的检讨。那位置。我们当然是希望，就是说台电可以赚钱了哈，但我们也不希望，就是说我们只顾台电赚钱，结果我们的能源相关的成本却要转嫁到全民身上哈。我们看到说，这个为什么我们这么样反对核电重启，是因为这个福岛核灾的成本历历在目，包括经济的成本、社会的成本，这些隐藏的成本，我们都看到日本的经验。那台湾如果今天我们是一个幅员辽阔，或者是我们不是处在一个地震带，我当然觉得我们可以好好来讨论。可是这些成本都是由我们全民无法负担得起的，所以我认为我们不能只顾台电赚钱，而忽略了这些对于全民来讲难以承受的这个重启核电的这些成本哦。那我们再来看，就是说2023年国际这个再生能源组织它有发表，像是太阳能的这个发电的成本哦开始下降。降了大概12%，那这个海上的这个风电呢，也一样，成本下降了3%。那我们也希望就是说，在我们台湾这么多这个丰富的再生能源环境底下，尤其这个台湾这个海边哦，是这个国际这个非常好的这个风场，我们都希望可以多利用这个再生能源的比例，一方面可以让我们的能源可以自主，二方面也可以让这个绿色的能源可以提高它这样的比例。那我必须要再强调，就是说，当然现在大家都很关心碳排嘛，哈。那但是我们目前在看这个核能厂，它其实还有一些隐藏的这个碳排，包括这个铀矿的开发，我们这个目前都还没有算进去。所以我认为能源的考量还是要全盘的仔细来斟酌，重点还是我们不要忽略台湾全民能够负荷的成本到底在哪里。南京。我觉得民进党真的很特意啊，他这么听美国的话哈，美国呢只不过就说啊，这个台湾是晶片小偷，然后我们要课你们半导体的税，好关税，那台积电就赶快去了啊，然后呢政府呢现在呢哇群起的就来当这个台积电的化妆师啊哈。然后这个美国呢，现在对于我们的 GDP 的这个预算呢，这个说3到4%，3%不够还要到5%。那政府呢赶忙的这个赖清德就宣示说我们要3%。那美国说我们2027呢，大陆呢会攻打台湾，我们连军演都设定一个特别的要锁定在2027，兵推我们是会想定一个特定的一个年份啦哈，或是一个区段。军也很少这样子干的，哈，就是除了就是要符合美方的这个设想之外呢，当然还是有赖清德他2028要连任了嘛，就2027要来去操作两岸兵凶战危的这样子的政治意涵在。可是核电的部分，古立言已经把话讲得很明白了，就是说台湾呢，你就是要考虑要核电啊，美国呢可以在核电哈。再生能源、液化天然气来这部分作为台湾可靠的能源来源，为什么都不听呢？就是古立言讲的话不只是如此，他的前提是说，第一个，
在台湾投资的美商，他们很担心台湾的电力的供应，然后他在说，你们不是要发展 AI 吗？这些数据都是非常的耗费能源的耶。第二个就是美国可以作为稳定提供的来源。第三个呢，他还讲到说，他讲的这么细。他说呢，现在呢有核电哈，在日本跟美国呢都有复兴复苏的状况哈，所以说这是由于很多公司都需要有稳定的机载电力。你看，他说尤其在数据中心等 AI 相关产业，他指明了耶，告诉大家说，刚才这个魏慈讲说，日本不是福岛核灾吗？但日本现在也在重启核电呐，好，那美国呢更在做这个核电上面的复兴，而且呢，美国呢现在呢正在去说服啊，在跟世界银行在讨论要开放哈，要来去松绑，就是要把这个核电厂的这方面的相关的投资的融资呢要来开放，这就表示说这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趋势。就说这么听美国话的民进党政府，这个鼓励人话都已经讲到这个地步了，你还要坚持到什么样的地步呢？而且啊，台电的在1月份的财报里面呢，它的亏损你就可以增加亏损121亿，它光是在太阳能光电呢就亏了5.8亿，然后在风电呢就亏了58亿，然后外购燃气呢又增加了17亿，唯一帮他赚钱的就是核电的盈余呢有7亿，那核电马上要没有了。对，所以说这个对于台湾来讲是迫切而重大的危机啊。世界银行原来好几10年来都不贷款给核电，对，因为它是有风险嘛，最近要开放，而且有道德风险。这是世界的一个趋势嘛，对不对？只要过去是这样，现在是这样，它有比较利益嘛。过去也许是反核是对的啊，那现在呢，发觉是整个世界的趋势改变了，那你也必须不能食古不化。我们常常讲说，不当家不知柴米贵。那民进党是当家以后呢，把柴米的价钱搞得更贵，这到什么意思呢？你这是很简单的数学嘛。你赖清德对不对？你台大什么复健系毕业的，我相信你数学也不会太烂了。你算一算也知道啊，你成本效益算算也知道啊。你是经营整个国家你把国家搞成这个样子，你于心何忍啊？休息一下再回来。好不好？到底公投绑不绑罢免啊？原来国民党也没有搞公投去绑罢免了，因为听说民进党要把公投绑罢免了。民进党定823是公投日嘛，然后呢就说因为什么？大家都怕去的人不够多，不够多你就达不到门槛了。看到昨天 TVBS 的民调就看得出来啊，对不对？就是说民进党赞成第2次罢免人，大概都会去投票，他就过25%了。但是国民党很多人说，我因为我反对罢免，我不去投票，那就完蛋了。所以很多国民党还是要冷战的结果就是韩国瑜被罢免嘛。冷战结果就是你们基隆谢国樑开始那个状况嘛。后来热战才扳回来嘛。因为你冷人家热嘛，人家怎么会让你冷了还好几个月？你不要看现在可能冷，民进党会搞的，一直搞，他有这个政府的资源都在手里，他怎么不会搞呢？所以呢，原来民进党想的就是公投绑这个罢免。那国民党说好，我也搞几个公投嘛。民进党先生没有啊，我没有要绑罢免了，我这个罢免7月就结束了，绑不了这个公投了。原来呢，这个民进党说你们有本事把我们都倒戈啊，倒戈重选啊，来个重选啊。那国民党有些人说，那倒戈就倒戈重选，民进党现在改口了，我们不要倒戈，我们没有你们倒戈，我们没有重选，我们罢免就够了。所以就是你干了什么，他原来是要打你的，但你说我也干吧，他就不干了啊。那他算一算呢，不见得划得来啊。好，那么另外呢，这个国民党明天开始要在全台湾办这个政策说明会。周立伦说，地方首长会报告地方建设的福利，因为国民党有那么多地方县市首长，对不对？大部分都是你的所以呢，你到底地方做了什么事情，对这个民众争取了哪些福利，总要说说吧。那周立伦说呢，我们要推公投是要民进党知道真正的民意在哪里所以呢，2027是不是赖清德的台独时间表所以我们要办公投他们公投一个就是反戒严一个反废死了说呢这个台湾人没有反战嘛你去做民调，他会跟你说老公打来，我很愿意上战场。你真的要上战场看他几个人愿意好，那么所以乌克兰说实话我还蛮佩服他们，不管怎么样还跟俄罗斯干了3年，
台湾人可能这样做，你自己想有可能这样做吗？好，黄国昌又要在高雄帮蓝军呢，这个宣讲啊，说高雄蓝军动起来了，这个柯志恩动起来了哈。那所以啊，人民要当家啊，民众党在新，我看现在哇，兵分多路，民众党也要办，蔡壁如也要办，高检也要办，国民党也要办，哇啊，民进党也办，哇，很热闹。我们看一下。反制绿营的人民要当家政策宣讲，但第一场场地租借就碰壁。3月30号的地点，请容许我确定场地借到以后，我再跟大家做宣布。对，因为民进党人家执政嘛，对，关系好嘛，有权利嘛，对，人家早就东西都借了嘛，说新北借不到场地，没关系，我们借马路。我现在也把马路都先 book 下来了。月底将往中南部移动，黄国昌不忘酸绿营借场地轻而易举，只说新北场地也很难借。但板桥区公所说明，场地借用都可照规则申请。板桥车站站前广场完工启用时，行政规定已明定该场地不开放政治活动洽借。而除了民众党自己下乡宣讲，也将合体国民党反制大罢免。国民党高雄场在3月27号登场，出席人员包括立委柯志恩、立委谢龙介以及前立委郑丽文，而黄国昌也在名单上。还有民间人士自主的28退散志工团发起的直播宣讲，22号在国民党台中市党部起跑。除了有立委廖伟翔，志工团团长是由民众党中央委员蔡壁如担纲，蓝白又将凝聚力量。问题是我们现阶段在野的声音有没有办法是团结一致，然后让执政党听得到的？毕竟看看大罢免战情，现阶段35-0，在野恐怕要加把劲。这人高雄怎样？高雄当然是因为基层都已经有非常多的怨了，就觉得国民党很拉惨啊，为什么这个就是36-0啊？所以当然是35，最后不会0啊，当然不会，因为我们已经补件完成，所以应该是那个0已经马上可以破蛋，而且可以破的还蛮漂亮，应该补件的都会通过。但是这个基层需要有这个怒气要来宣泄啊，所以我们当然就会请到这个谢龙介啊、郑丽文。那当然我们那时候就邀请了这个黄国昌，非常谢谢他考虑了一下之后也愿意来，因为我们其实讲的就是非常的清楚嘛。当卓荣泰当家的人拿了一个光剑在那边告诉大家说他要如何来治理，然后呢每一个东西都是真的是国家造谣队，随便就可以把它破解掉。他们有他们的话语权，我们当然不能够丧失这样的一个舞台啊。其实你知道在高雄办其实非常辛苦，我们那个广告一出去啊，哇，大家都是全情沸腾啊，支持者就很兴奋，媒体也很兴奋，但是呢青鸟也很愤怒嘛。高雄民主圣地，开到好你党家的欧北部，哇，每天就打爆了我们那个三凤宫的这样子的一个电话，三凤宫实在是承受不了。他其实要借我们今天很感恩的，所以三凤宫就说真的是很抱歉。所以你看，真的这个青鸟比这个神明还要厉害哦！你看把这个电话一打爆，我们就是觉得以我们的立场，我们当然就是考量到这个所谓的妙方的立场，不想让他们为难。但是呢，我们也立刻做到别的部分。刚刚已经把一些手续完备了，我们明天就会公布正确的一个地点。你就知道在南部地区啊，真的他们都认为这个就是民进党的禁脯，完全谁都不能来，这是民主的一个圣地。更是如此啊，我们越是要来告诉大家，把它讲清楚。总预算这么多，你要做的很多的新的事情，但是每个都符合的规定吗？财划法，你们民进党过去信誓旦旦要把它恢复，然后现在我们真的让高雄承受这么多不明之冤吗？真的少了100亿吗？我们就利用这个机会，好好把它讲清楚。那当然，我们也希望透过黄国昌能够，因为他的这个渲染力也非常的强，希望他能够吸引在蓝营之外更多的年轻人愿意来听我们讲。我真的是觉得，过去大家被意识形态给绑架，你真的把这个排开之后，好好听一句话，真的。犯罪要有动机啦，那我告诉你，我们为什么要让这个蓝白，为什么要让国会瘫痪，为什么会让这个什么高雄的预算比别人少，这不 make sense 嘛？但是你去想这个部分嘛，所以你然后呢讲不出来就说是阿公的部分，你是不是好好来听我们讲一下？只要你愿意听，我真的觉得你就会知道整个脉络逻辑在哪里。就请大家给我们一个机会嘛，所以我们就觉得蓝跟白真的就必须要联合起来。我们不是说要什么要竞合，还没有谈到那个部分，但是起码把话讲清楚，把真相厘定清楚，起码让大家知道这个南部地区还有不同的声音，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吴姐，就其实罢免的制度是要来罢免不适任的民意代表，但是我说真的，包含现场2位的民意代表，在这1年多的一个表现过程中，都非常的恪尽职守。但是呢，整个民进党政府呢，我觉得这一次因为在国会失去了这个多数，那就由整个执政党发动整个行政资源来罢免所有的这个蓝委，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
不正常的一个常态所以我们也要感谢柯志恩委员这个鼓起勇气在高雄这个地方来发起这样的一个宣讲，尤其我想很多蓝营的支持者确实在这阵子的过程当中，包含也因为这个35-0的这样的一个情绪之下，非常的高涨，觉得说，国民党为什么还是一样这样子比较软弱无作为？尤其在赵大哥的那一篇脸书的一个呼应之下，说真的补件呢，真的赵大哥算是居功厥伟啊。那所以这些民众也需要，主要是因为情绪在那里了。对，大家就是情绪在那里，也需要说有一个情绪的一个出口。所以现在不管是高雄，包含我想整个党中央也要求要办100场的这个说明会，在各个选区，包含了动员的所有的立委、县市首长，包含我们这个党籍的议员，或是所有的民代，都要到现场去来把这些东西宣扬出去。因为说真的，太多不合理的这个现象出现在这最近的所有的一个国会的一个场域当中，包含什么没有钱动不了护照不能办等等。我想在这一次这个总质询，大家都知道，全部都是造谣，所以我们也希望说借由这样子下乡去跟民众近身的接触，把真实的情况告诉第一线的民众，也让我们这些蓝营支持者的情绪有个出口。不，基本上是这样的，蓝营当然比较难动员，是有它的道理的。一方面，蓝营的选民基本上是比较温和嘛，对不对？那对绿营来讲呢，他看到立法院这个不过半，他也很气嘛，对，这是一个。第二，他本来就是比较热情或者比较激动，他强烈，他本来就是这样的，选民是不同的。那另外就是说呢，罢免柯建铭都乱扯一通，说什么国民党发起，当然是民进党发起嘛。国民党怎么会发起罢免？他罢什么东西呢？对不对？而且柯建铭不是讲吗？去年2月，他跟赖清德还有这个卓荣泰今天讨论了5人小组，讨论要怎么罢免嘛？不是他自己讲的吗？他怎么变成国民党发起呢？所以国民党的支持者甚至中立选民都反对罢免，所以他就会问呢，那你既然反对罢免，你干嘛去罢免民进党呢？所以你知道在逻辑上，你蓝军就要说服，因为民进党发起名正言顺，我就是干掉你们。那你要罢他，那你不是反对他罢吗？你怎么出来罢呢？所以很多蓝军的支持者跟委员说，我支持你，我不去投票。对，很多这样，真的是这样。他觉得我干嘛去投呢？对不对？那绿营就看准这一点嘛。就知道虽然我没有当选，但是呢，25%我就过门槛，我好歹拿到25%以上嘛，所以就完全不同，所以也必须要训练，要告诉选民说，为什么你们要罢？这不得已嘛，所谓以战止战，以罢止罢，是不得已被逼的，那怎么办呢？休息再回来。好 ，TVBS 昨天做了一个徐巧芯的民调了哈，那当然引起大家讨论。一个民调重要的第一个就是取样，sampling， 到底你取样取得正不正确？那取样不正确就不用谈了，因为你这么少的样本，1000个，你要代表这么多的人，对不对？那当然要美国也是1000个代表3亿人，你的样品怎么取得很重要嘛所以随机分成随机抽样。那另外一点呢，就是这个问卷本身有没有问题？这也蛮重要的。好，反正民调都会引起一些争议的哈。然后徐巧芯这个民调这样问的哈，你不管你同不同意罢免，第一个就是你赞不赞成2阶，你会不会去投票？1阶过了，因为巧芯1阶过了，第2阶你不投票，34%说会去投票，就所有选民里的34%。但你从好的角度，那还有这个66%不赞成啊。对不对？但是去的34%就够了，25%就过门。你要看它怎么叫过门槛？25%就过门槛了。所以呢，34%好了，不管你同不同意投票，那如果过了这个2阶，你要不要你同意还是不同意？一定会去投票的61%你会不会去投票？61%会投票。那换句话说呢，这个39%不去投票。这61%会投票，你多少人赞成要罢免徐巧芯的？57%赞成要罢免徐巧芯。所以你这样看。6乘5大概35-6%，当然不过半嘛，但是够了，25%就够了，那所以徐巧芯说，我们再看国民党的民调所以你不能说57%人都要罢免徐巧芯，不是的，对，是35-6%人最多35%多人同意是。会去投的，跟可能会根本不会去了。这些人里面的57%，所以就34-5%，那跟同意2阶段的34%是一样的。第一个题目就是你会不会去2阶嘛？他说会，就34%了嘛。那么成了半天，有时候可能赞成把徐巧芯罢掉了，35-6%不是跟34%一样吗？所以这是复合的，这是一个。
然后国民党民调，他们国民党民调不同，国民党有什么不同呢？这是 TVBS 国民党民调35.8同意罢，不是一样吗？TVBS 做也是35%多啊。30%同意二阶，35%同意罢。国民党做也是35%同意啊，只是国民党说我不同意比较多了，不同意比较有什么用啊？同意才重要啊！你要注意是这个同意的才重要。那我就问你，假如他35%打8折都来投票，你47%会打8折来投票吗？这是你国民党要努力的一个方向嘛。民进党很努力啊，民进党到处设那个联署站的，到你家里塞信箱啊，到处演讲啊、宣讲啊，什么行政院都带人下乡，钱很多，他的资源也多嘛。外围团体也多嘛，那后面都是钱呐，对不对？好，那他这样做，所以他慢慢炒热嘛。那你国民党你怎么来抵挡他？国民党现在最重要的不是他不要他去，不可能挡住他，你的人去不去投票？你要做这个事情嘛，你的人不去就完了，你的人去就压住他，因为反对的到底是比同意的多，只是这些人去不去投票，这个比较重要嘛。我们看一下。这个显示出来的是这个警讯，叫做支持国民党的这些民众，他觉得既然我支持徐巧芯，为什么要参加这个投票呢？谈到大罢免，徐巧芯有话要说，因为根据 TVBS 最新民调，有57%的民众同意罢免徐巧芯，高于不同意罢免的37%，其中20岁以上选民估计有36%，约等于8.6万人高于罢免门槛。是赖清德总统赖17条是在这段时间嘛，对不对？那就会使得同意罢免的就是同意罢免的人他更积极的表态，然后不同意罢免的人他因为害怕，他更不敢讲。徐巧芯强调自己3月中开始就会努力宣讲，呼吁支持者一定要站出来。而以民调选民结构来看，20到29岁、40到49岁同意罢免都超过70%，只有60岁以上不同意罢免走狗。那这移的这个10岁刚好就是太阳花学运的这10年。世代板块的位移嘛，对，所以呢，像我自己的还有党部的民调里面也有同样的现象，只是在分析选民政党倾向，民进党有91%同意罢免，国民党也有91%不同意罢免，民众党同意罢免只有28%，但中立选民中同意罢免高达62%，恐成未来隐忧。好，我的选区里面的结构是56比44，所以我觉得我自己算下来呢，我还有3%的这个努力空间。反之罢免徐巧芯有火力全开，只是另一头同样在台北同意罢免民进党吴佩益民调来到53%，高于不同意的35%。虽然估20岁以上同意民众有26%，高于罢免门槛，但因为仅半数民众有投票意愿，罢免案可能不一定会通过。而同意罢免者以40到49岁最高来到70%，不同意罢免是20到29岁最高。可以看出，青年是吴佩益的主要支持者。大罢免潮席卷全台，北市蓝绿立委不敢大意，赶紧回访选区就位。好，因为看标题当然蛮可怕的啦。我见一些标题说57%同意罢免徐巧芯，其实不是的，对，是说要去投票里面可能去的57%，61%的57%，就30几%了。哦，那徐巧芯当然很不服气嘛，我用命在搏，我也不会被这个民调这个打击。徐巧芯很认真了，他有时候半夜2、3点还传赖给我，我说你都不睡觉啊，我还在找资料等等，真的很认真。但是不过政治就是这样，这个你越认真，表现越好，那看不顺眼的人就越多嘛，因为你有威胁嘛。只要你什么每天在那边傻傻的什么都不做，没有人会罢免你，干嘛罢免你干嘛？你根本没作用嘛。道理我们被罢这么多都很认真。道理就在这个地方，就是说他们所谓的仇恨值，就是你做得越好，对不对？名满天下，谤亦随之嘛，自古就是这样子啊。对不对？人不招忌是庸才嘛，我只常常勉励我自己了哈。人不招这一定会有人嫉妒呢，一定会有人打击你，一定会有人骂你，一定会有回谤你，一定在后面扯你后腿，一定有嘛。那否则你不是个庸才笨蛋吗？所以呢，巧芯也不要难过哦。他在拿兵在搏，大家都看得到。他立法院表现好，大家也都看得到。但也就因此，你威胁就大嘛。对你的对手，现在当选，假如是9万票，落选可能有6、7万、7、8万票啊。他当选不了，他罢免你才够啊，那个票数啊，对不对？就动员他就用从化来动员呐，什么习小平是习近平的代言人呐，他们国民党在台湾呢，都是帮共产党讲话，有没有人会影响？当然会，40%就够罢免你了，40%当选不会当选了，罢免你是够的哦。那所以怎么办呢？只有反对罢免你的人支持你，要出来投票嘛，就这么简单，不出来投票就完蛋了嘛，本来就这样。那民进党想的也是说，最好这个支持人不要出来。
反对人都出来，两边打的就是这个战嘛，就这么简单。这道理很简单，根本一点关系也没有，一点奥秘也没有哈。所以呢，巧心说我会加倍努力哦，等等，我们来志恩。我个人觉得说，的确这会是一个危机事，但未尝也不是一件好事嘛。因为昨天这个民调一公布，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它是 TVBS， 好不好？大家都认为它是比较有机构效应，然后对蓝营的候选人会比较是 favor 嘛。但是昨天这个部分的确在群组里面造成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警觉性啊。但是我还是因为诚如道刚刚所提到，虽然巧心有提出他自己的看法，不过就诚如我们大家所提到的，这一波来说，这个民进党无所不用其极，然后呢只有热战。那热战的过程当中呢，我说实在的，很多人都说会昏倒。的确啊，他说你会不会出来吃罢免？他说我支持你，我就是不要出来投票啊。那这个部分里面，我因为支持你，所以我不去投票，我不会出来投票。这逻辑也没错，对不对？对，我不去嘛。对，但是你需要被教育。但是我真的觉得啊，罢免的这件事情啊，真的是每个地区都是国民党一个人的武林，因为没有对方可以互相跟你来冲撞嘛。大家就看着你在那边被凌迟，然后不断攻击你，然后就是你决定你是一半或是没有一半，类似像这个，不说我说是各区都是一个人武营，打起仗来是非常非常辛苦的。所以现在唯一可以做的方法就是不断的告诉我们蓝营的人，你必须要站出来投不同意，不同意，不同意，这是我们目前唯一可以做的一个方式嘛。那为此，民进党现在策略到底是怎样？也是鼓励大家出来投票嘛，一定就这样嘛。我们希望就是说，真的趁这个时间好好检视自己选区的立法委员啦，哈。那我们刚才就是志恩委员有提到，就是说这个国民党希望在高雄办一个这个宣讲会，哦，那去跟这个民间的公庙来借场地，好，那当然还是有一些风波。那我就很想要跟大家分享是说，这个民进党的这个政策宣讲会哦，那就是上周末在桃园有办一场，那这个桃园呢也是办在中立的崇德宫，也是一个宫庙。那大家也是知道，说中立其实过去大家也理解是说比较蓝大于绿的结构哦。那可是为什么崇德宫愿意扛得住压力来借这个民进党来办理这样子的政策说明会？总统民进党啊，这很难。蓝营的支持比较温和，但是我们也不会去打电话给人家公庙去抗议，我们不会做这种事啊！拜托，这是蓝绿选民很大的不一样，好不好？我们不会去抗议啊！你去问崇德哥有没有人去抗议？你要不要去问一下有没有人去抗议？不会有人去抗议，我们不会做这种事嘛，因为这是民主的地方，你要讲什么你就讲，我们就尊重嘛，我们尊重。对，那我觉得世轩刚才的逻辑，我觉得更有趣哦。那因为这个黄国昌委员，那他也有在这个公开讲说，民众党也希望在新北要办宣讲会，但是在新北借来借去，而且好像是世轩去帮忙借的，他说就是借不到。那黄国昌是说都是民进党，因为民进党关系太好。那可是这个我们就会觉得，可是你在新北借，你应该是要找侯友宜出来。对不对？那如果说今天确实我们的宣讲他没有办法得到更多民众的支持，得到社会大众的支持，我印象中上个礼拜有一个民调出来哦，就说超过50%的民众认为目前在立法院删预算是删过头了。好，那我觉得像现在国民党也有很多的这个，不管是宣讲会，甚至是朱立伦主席他出来讲说，那他们也要来提公投，想要来这个加以制衡。可这个公投的主题，我们看了也是觉得有点啼笑皆非了，然后就说这个它2个主题，一个是反戒严，一个是反废死，这2个都是台湾现在都存在的体制，都存在的机制。那我觉得，既然想要再多一点跟大众呼吁，跟民众来说服，就应该真的要打中民众的心哦，是真的不要为了反而反，不要为了政治操作而政治操作。那所以，如果真的国民党有想要用公投来唤醒对民众的支持，我觉得现在大家非常关心是那个创意私访了。好，这个严惩就是性剥削，严惩对于这个小孩子的这个性剥削，我觉得反而应该会激起更多市民朋友的支持跟讨论。蓝世轩。我们现在借不到场地啊！不，他从高雄讲回来桃园，你看跑来新北。新北这个是这样子，我们现在确定的场地就是在板桥车站后面。你知道有很多的场地其实不是新北市政府可以负责的，你知道吗？很多东西是中央在负责的。那我要讲的重点是什么？这一次这整个宣讲活动，民众党我们主张非常非常明确，我们就是告诉大家，民进党是怎么样浪费钱的。我看到那个是台中场还是哪一场？龚明鑫他也上台大放厥词这样子，可是他忘了一件事情，是谁造成这个联合再生亏了这么多的钱？
还可以接受业者招待，这些人都是始作俑者，他可以站在台上，然后我们的卓院长可以拿着那一根什么光剑。比起过去苏院长，我跟你讲，没比较没伤害。人家都说前任比较漂亮，虽然我完全不认同，但是以前苏院长时代，我坦白讲，他虽然傲慢，他对于国政还是有所了解的，他可以这样子，这个在掌握之中。卓院长让我看到就是非常生疏的这种在介绍他的这个国政，所以我要讲的是什么？民进党自己执政荒腔走板。现在下乡去带头造谣，这个行政资源是多么的庞大。过去4大公投不就是如此吗？在野党非常辛苦的在街头上宣讲，苏院长可以带着所有的行政团队资源带到这个地方上去做宣讲，这个舆论是一面压过来的。所以现在不管是刚刚讲到的巧心的罢免，或者是很多的国民党委员被罢免这件事情，我觉得大家想清楚一件事情。第一个，谁发起的？第二个，他为什么要发起这样的事情？第三个，他到底有没有正当性？这个才是大家要去思考的事情。接下来再回来。好了，因为本来讲的是说呢，政治不入校园了啊。那但是呢，这个赵天麟的助教。就把这个罢免的影片呢，给他连结在他的这个网络上了，所以世新的学生就说呢，你们连结这干嘛呢？对不对？你大陆籍的小三那是怎样的？要连结那个吗？其实学生敢这样已经不多了，在大学里面但是呢还是有嘛，对不对？你各有各的支持者嘛那另外呢，这个所以呢，他的助教在课堂群组呢传罢免的连结。然后呢，有人反弹，他还私讯劝学生，你最好把你这个收回来，小心你的成绩我是老师，你不要忘了，最好收回来但我不知道怎么去，我是乱讲了但是我想呢，那你叫人家是，你不管用多客气的，请你收回好吗？你也是老师助教对学生对不对？学生有的学生可能就担心啦因为分数还操纵在你手里然后呢，这个影视圈说呢，你们删我们的文化部的预算删我们补助所以呢，我们就呢做影片来骂你们等等这就变成文化部的外围了。我讲实话了那否则他们干这干嘛呢？文化部预算多29亿，哪有删？好，结果呢，那李远不是在被傅昆萁问吗？说你这个文化部的预算到底怎样？他说少那少多少？讲不出来，多29亿，什么少？你数学那么烂好吧？国搞个缺口，说如果呢国是不能有缺口的有缺口不能，他们想了半天想的是点子，有缺口呢你就会变成中国人啦就变成一个中国人啦，意思就是说呢你不是台湾人变中国人了，要搞这手真的很无聊了好，那么这个民意基金会说最近呢民进党声势又上来了，国民党又掉下去了这个至少呢，国民党20.8掉到20.5，今天没掉多少，是在误差范围之内。那民进党是35.1，增加37.3，这也是在误差范围之内的，正负3的误差一般嘛但是不管怎么样，就在国民党下跌啦，民众党没有什么差别啦民众还是一样啦然后呢，民众还是一样13.5、13.5都不支持的人跌一点就支持民进党去了了等等那有一种的意思说，这是因为大罢免。民进党鼓动起来，鼓动风潮我们常常讲说，鼓动风潮造成时事那所以他的意思是这样，我们看一下。卸下立委工作的赵天麟转进世新大学当老师，立委黄捷、文总、秘书长都曾被邀至课堂分享，因为他教的是政府与企业及政府公关。只不过转行当老师1年多的赵天麟，最近因助教惹争议。学生截图 PO 动态，原来助教康家伟把自己参与罢免记者会的影片连结发到上学期和学生交流的群组里。6分钟后，该学生不满回呛：“有人不也是搞大陆小三吗？没必要传这种政治新闻到学生群组吧。”而该动态学生更点名我们大世新请来的前民进党立委赵天麟教授。觉得政治这种东西不应该就是在校园里面出现，校园应该是一个非常安心学习的环境。应该不是一个政治宣传的场所，很无心啦。那不小心就是广传很多的群组，那就不小心传到学生群组。那其实我也没有散播任何政治的言论。康家伟坦诚疏失，也自责波及到老板，所以事后也特别私讯呛桑的学生，要学生广结善缘，恳请收回讯息。不过看在学生眼里是情了。
也不是说不对的事情，只是比较激烈。这也不是情勒啦，因为这个东西就是我觉得互相尊重嘛，我可以检讨。那可是你对委员是因为不关委员的事嘛。而原本要留着和学生交流的群组，可以看到在康家伟收回讯息后，不少人陆续退群，也包括赵天麟自己。助教在学校群组发出这种偏政治性的新闻，确实不太合适。相对来说正常的收回方式，因为每个人定义不一样，但我是觉得是正常的。赵天麟因小三事件远离政坛，但过去争议没跟着甩去。最好收回你的抗议言论，广结善缘，你不懂吗？来俊，这个朱导演哈，他做的这个国字不是缺一角吗？他是在讲，就是说，哎呀，这个缺角呢，可能会让有心人士混进来，跑来依亲，跑来用健保，跑来投票。我看着觉得真的非常难过，而且也觉得很悲哀啊。他这个摆明的就是在排外嘛，就是反陆配啊，反陆生啊，反这些要来就是假借各种的这个理由呢，到台湾来待着，要取得投票权，要来去结合台湾内部的这些中共同路人的势力哈，要来颠覆我们的国家。就在文化工作者哈，应该是这个国家这个社会里面呢最坚定、最纯粹的良心。可是我们今天呢，有这么多的这个文化工作者，在意识形态的这个影响之下，你们现在在做些什么样的事情啊？在这个美国那时候麦卡锡主义的这个时代的时候呢，有这么多的这些的电影工作者、艺术工作者、文化工作者被扣上了这个跟这个苏联、跟共产党的帽子。好，然后受到这个整肃，可他们依然坚持的，就情愿是这样子潦倒哈。那仍然呢，就是不改他们在国会的这个证言跟证述。但是呢，我们现在呢有这么多的这些的所谓的文化工作者去附和这个民进党当局的这样子的一个言论。用一些毫无证据支持的，只是纯粹出于想象的和一种仇恨排外的心情，要把所有的这些人的一竿呢都打成是这个中共同路人，都是台湾在地的协力者，怎么会堕落到这样子的一个地步啊？我还没有看其他的这个影片哈，我不知道其他的影片呢会出现什么样的更离谱的一些的想法。我觉得这真的是台湾这个很大的悲哀。什么位置？我看到那个赵天麟的那个助教啦，那我觉得该道歉就是道歉，他也承认他自己是误传啦，那但我们看到就是说，现在其实非常多人很担忧，就是这个陆配他开始在宣传就是武统台湾这样子的言论。我希望就是说，其实这不分蓝绿白，我们都希望欢迎更多的这个新台湾人，无论你是陆配或者是很多东南亚的新的姐妹，那我们都希望来到这块土地，就是愿意这个跟我们站在一起，我们享受台湾的自由民主，我们也赞同这样的价值，但我们不该把民主自由作为在宣传这个战争的保护伞。魏杰，我觉得过去我们还记得民进党一直鼓吹要党政军退出校园。那我觉得赵天麟他卸下立委的工作，他到大学去任教，我想这也是他的自由，我们也都认同。但是我觉得他的助教把这样的影片丢到学生的群组，我们日常讲，整个罢免的进行的运作就是仇恨的一个动员，跟造成台湾内部的撕裂跟对立。你看今天连学生他都觉得说，这个是一个干净的一个校园，你不要给我传这样一个东西。包含我们刚刚看到影片，他的这个助教的一个回话，包含他跟同学们这个对话，说真的，感觉像道歉，但其实实质他根本没有表达他的歉意。说这如果今天是一个干净的校园，不应该把这样的一个罢免的一个言论，或是说罢免这样的一个影片丢到学生群组里面，去对学生做这样的一个散播跟这样的一个传递哦。所以我还是觉得说，民进党还是要回审视过去他自己的一个主张。当国民党真的按照你说的党政军退出校园了，就你现在大举进入，然后呢还借由这样的一个传播啊，说真的，人家学生也纠正你了，你还大言不惭，你表面说你啊不好意思怎样，还跟他讲说啊大家把言论收回，大家当朋友。我说这样的道歉说的根本不叫道歉，表示民进党确实还没有反省够。好，我觉得他的助理比我还威权呢。我在大学教了20年的书，那变成是我当过不少人，可是我不会这样当学生。我甚至当过基隆市市长，
但是我不会这样当学生。许才丽没来上课，对不起，我就把他当了。那是因为学生有学生的职责，老师有老师的职责。那老师在讲课的时候，如果政治事件是可以拿来公允的，像是说现在的预算明明拨了2兆9千亿，可是事实上来讲，一天到晚说没钱，那这个是怎么一回事？我们可以跟他谈清楚，甚至说在朝野协商的时候的谈判，那到底为什么有人要砸锅？这个也可以拿来谈清楚，这个可以拿来嬉笑怒骂，可是都可以拿出来。所以志恩姐的课很多人在上，因为可以很多事情，政治是可以在一个民主法治国家里面，政治是可以拿来嘲笑的，政治是可以拿来幽默的，但是你不可以用这种方式，用威权的方式来去讲这些东西，说你请广结善缘，收回你的讯息，这样的讲法应该是在威权时代那种有威胁的口吻啊，对啊，就60年代才会有老师的作风吧。我都没有这个问题，因为我这上的是心理学，我绝对不谈政治。我甚至上了一个学期完之后，学生给我评价很高，他都不知道我是政治人物，对不对？你就知道我们可以完全不讲政治到这种程度。所以呢，的确是啦，校园里面的确不应该有这样的部分，真的是学生他自己有他自己的判断。你用这个东西，然后有这个学生有分数上面的一个权位的一个关系，用这个方式来去介入学生，然后不管你最后发生什么事情，我觉得就是诚心道歉，然后以后就不要再做这种事情了啦。世轩，这个我还记得哈佛大学校长福士德2017年他说过，他跟新生说，高等教育最重要的目的就是要让学生可以毕业的时候分辨谁在胡说八道。我要先恭喜这位同学，他已经有独立思考，高等教育是失败的，他已经有独立思考的能力。